地瓜、小地瓜1块钱能买仨。今天咱们做香酥地瓜烂。大地瓜快速去皮呀！洗净的地瓜切骰子块，切好的地瓜丁1管球白糖搞里头，1管球面粉搞里头，玉米淀粉搞里头，加入祖传的忘情水，用我单身20年的小手抓匀的乎的，抓成这样，咱们放在灶灵里压成小饼，油温7成热下锅炸，一定要小火慢炸。今天少天做的是香酥地瓜烙，明人不说暗话，这个视频求求大家就给少天一个双击再走吧，少天搁这里谢谢大家。炸成这个熊样，再来点性感的朱古力，椰蓉搞里头，制作完成，少天先来一口。